欢迎回到我们的解析单元。今天我们要聊一个大家可能在药局看过几百次，却往往低估了它真正实力的东西——辅酶 Q10。很多人把它当成一般的维他命，但请先抛开这个刻板印象，它其实是驱动我们人体细胞引擎至关重要的生物活性塞。准备好跟我一起潜入微观的细胞能源世界了吗？我们直接开始吧。想象一下这个画面，你坐进一辆顶级跑车，兴冲冲地转动钥匙，结果引擎只发出咳咳咳的微弱喘息声。这可不是引擎坏了啦，而是活性塞快报销了。在生殖内分泌医学或是抗衰老科学里，这个比喻简直一针见血。很多时候不是我们的器官结构出了大毛病，而单纯是细胞层级的点火系统宕机了。而 CoQ10 就是那颗负责点燃生命活力的关键活性塞。今天我们准备了一份超实用的路线图，我们会从第一点细胞的能源危机谈起，接着教你如何逆转生殖老化，然后大解密补充的黄金准则，还要提醒你绝对不能踩雷的关键药物警告，最后把视野拉高，看看它在全身性抗衰老的惊人表现。第一部分的能源危机，为什么生理时钟其实是粒线体的计时器？大家常觉得卵子老化或是精子品质变差是不可逆的岁月魔法，但说穿了，从科学角度来看，这其实就是细胞面临了能量破产以及严重的氧化伤伤。为了让大家更有感，我们来对比一下男女生殖细胞对能量的需求有多狂。人类成熟的卵子是全身体积最大的细胞，里面居然塞满了高达10万个粒线体发电厂。因为从受精到早期的细胞分裂，它需要天文数字般的 ATP 能量。相比之下，精子虽然中段只有少少的50到75个微型发电厂，却要靠这点动力完成堪比极限马拉松的游动任务，这简直把生物学的能量需求推向了极致呀！但残酷的现实来了，关键数字是35。大约到了35岁左右，我们身体自己合成 QQ10 的能力会出现断崖式的暴跌。这代表什么？代表供应精卵的能量产线会突然大塞车，而且因为燃烧不完全，细胞内还会累积一堆危险的自由基，对生殖细胞进行疯狂的氧化破坏。科学界把这个微观危机叫做粒线体瓶颈。想象一下，当老化的卵子严重缺乏 CoQ10 来提供能量跟保护伞时，它在分裂的过程中就极易发生纺水体异常、染色体排列错误。这正是很多位面临着床失败、反复流产，甚至花了几十万做试管婴儿却还是失败的根本原因。第二部分，逆转生殖老化，优化受孕的环境。换上生殖内分泌医师的严谨视角来看，我们必须先澄清 CoQ10 不是什么能打通输卵管或修复严重基因缺陷的魔法仙丹，它在医学上更像是一种超强的细胞环境修复剂，专门帮你把孕育生命的土壤调整到最肥沃的状态。这些可都是有扎实的临床数据撑腰的哦。对于卵巢早衰或是高龄备孕的女性来说，补充 QQ10 能显著增加试管疗程的取卵数和受精率，还能降低多囊患者的胰岛素阻抗，甚至保护卵巢库存指标 AMH 免受化疗的毒害。那男性呢？每天200到400毫克，持续吃几个月下来，能大幅提升精子的浓度跟活动力。最关键的是，它能有效降低会导致流产的精子 DNA 碎片化问题。第三部分，补充的黄金准则。听到这里，你是不是想马上冲出门买一罐？先别急，随便吞一颗便宜的药丸是不会发生奇迹的。如果你不懂怎么吸收，那真的只是在浪费钱而已。很多人以为试管疗程前吃个1个礼拜就会见效，
大错特错！从你吞下第一颗的那天算起，大概要到第30天，细胞的抗氧化状态才会开始好转。这里有一个铁律叫做90天法则，因为人类卵子成熟跟精子生成的周期大约就是3个月，你必须给身体至少90天的提前储值期，才能让这些生殖细胞在发育的关键时刻获得满满的能量后盾。还有一个超级重要的细节，就是剂型。市面上的 CoQ10 大致分2种，一种是泛醌，也就是氧化钛，这是最常见的标准形式。但问题来了，超过35岁的身体要把泛醌转换成能用的活性状态非常吃力，所以强烈建议35岁以上，特别是正在备孕的朋友，务必投资泛醇，也就是还原态的 Ubiquinol。它的细胞吸收率可是比一般形式高出了惊人的4到8倍哦。另外送大家一个超实用的日常小撇步，一定要跟着油脂一起吃，因为 CoQ10 是高度脂溶性的物质，如果你每天早上空腹配开水吞下去，它大概会原封不动地离开你的身体，请务必跟着含有健康油脂的一餐，像是午餐或晚餐一起吃，才能顺利启动它的吸收机制。第4部分，关键的药物警告。正因为 Q10 有着这么强大的生物活性和改变细胞环境的能力，它绝对不是随便吃吃就算了的维他命糖果，它会跟几种常见的处方药物产生超危险的冲突。首先，如果你正在吃抗凝血剂，像是华法林，千万要小心。CoQ10 的化学结构长得很像维他命 K， 它会直接中和掉你的药效，让血栓跟中风的风险大幅飙高。再来，有在吃降血压药的朋友， CoQ10 天然的降压效果可能会跟药物产生叠加，让你血压掉太低而头晕。最后，癌症病友在化疗期间也要避开，因为它超强的抗氧化力反而可能会变成癌细胞的防护罩。吃之前一定要先跟主治医师讨论。第5部分，全身性抗衰老。避开了用药红灯区，我们把视野再拉高一点。你知道人体里对能量需求最庞大的器官，除了卵子之外还有谁吗？没错，就是心脏跟大脑。优化细胞能量，同样也是全身抗衰老的终极密码。我们来看一组会让你下巴掉下来的震撼数据，这来自一项长达2年、超具指标性的 QCMBIO 临床试验。针对中重度心脏衰竭的患者，每天只要辅助补充300毫克的 CoQ10， 你猜怎么着？重大心血管事件发生率一口气砍了43%，而心血管整体的死亡率更是大幅下降了42%。这完全证明了，只要给心肌细胞足够的活性塞动力，器官衰退的速度是可以被显著踩刹车的。此外，它在日常保养界也是个狠角色。很多长辈在吃的降胆固醇药物使他听，会强行阻断体内高达40%的天然 CoQ10 合成。这就是为什么吃这类药常常会全身酸痛，而补充 CoQ10 就能完美解除这个副作用。在大脑抗老方面，它甚至被美国神经内科学会认证，能有效对抗神经氧化压力，被列为预防偏头痛的 B 级推荐疗法哦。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， CoQ10 绝对不是什么治百病的万灵丹，它是保护你的器官免于岁月侵蚀的核心生物基础建设。不管你是为了打造完美的受孕环境，还是想要长保心血管跟大脑的年轻活力，维持细胞的能量输出，绝对是你对抗老化最聪明的一笔长期投资。今天的解析就聊到这边，最后留个问题让大家回味一下，在我们追求健康长寿或者努力孕育新生命的漫长过程中，你是给足了细胞所需的强大火花，还是放任你的生物引擎在空转中消耗殆尽呢？希望今天的内容能帮你做出更聪明的健康决策，我们下次解析见啦。